很多驾驶朋友也有这样的经验，如果开车的时候旁边有人一直在唠叨讲话，指导你要怎么开车，相信会让人情绪很不好。而一项最新的调查就发现，因为同车的人唠叨让驾驶人分心所造成的车祸就占了所有事故的1/7。而调查还发现说，最爱在车上啰里啰嗦的是另一半。开车的时候驾驶最怕遇到什么状况呢？就有份英国调查显示，同车的人很爱唠叨，最让驾驶受不了。尤其最爱在车上啰里啰嗦的，竟然是另一半。另外，男乘客更是比女乘客还要爱说话，甚至男驾驶超爱转过头和同车的人聊天。你太太在你边啊，哦，就跟你讲，啊，较慢的啦，较慢的啦，啊，喊我遐歹行啦，哦，足艰苦啊。啊，你啦，安那甲伊讲，点点卖讲话。啊，我是驾驶，我自己开就好了。那你又怎么样说？我叫他不要再念了。男驾驶总是受不了开车的时候另一半在旁边 say say 凉，但是女生却认为这是好意的叮咛和提醒。我们也会提醒他，哎，不要开那么快，因为有时候速限是60嘛，你已经超过啊，你就会提醒他这样。是爱面子吧？对。然后觉得自己找得到路，然后就自己找不到路，然后又自己生气。开车上路遇到的状况特别多，总之驾驶最需要的就是专心，至于技术指导也要适可而止，千万别惹毛了驾驶，因为行车安全最重要。